Hello，我是这个项目的 POC， 我先把那个文档发给你看，稍后我们再拉个会议沟通对齐一下。你做这个功能的底层逻辑是什么？要开 AB 吗？这个 ROI 好像不是很符合我们的预期哦。老婆，明天我们带宝宝去哪里玩呀？今晚先列个 schedule 给我。这个好，买了。这个也不错，买了。哎，算了，不买了。喂 ，Alan， 有新的工作机会推荐是吗？什么？年薪少于100万，不去。什么？带的團隊還少於20個人，那更加不去了。喂，老闆，有冇啲咩做下？佬諗啊，騎呢啡啊，的士佬啊，地盤啊，我咩都做嘅，縮地啊嗰啲，送外賣我都做嘅，有冇呢啊？屌你撒婆嘅，而家咩環境啊？喂，咩行頭我都做嘅喎，正行唔得，偏文我都做啊，古惑仔詞我都做，我跟個呢個後面咁樣嘅，有冇呢啊？古惑仔都冇啦，係嘛？而家靜晒啦，收晒皮啦。喂，老闆，俾啲面少少啊！唉，而家真係好難揾工啊，死啦今次！